那个，对了，涛涛，跟你说件事，等会儿啊，咱妈要过来。那个死老太婆过来干什么呢？涛涛，你怎么能这样说呢？她毕竟是我妈呀。等会儿去买只鸡。那我不这么说，我怎么说啊？还买一只鸡？你使唤谁呢？这我也没说让你去啊，我自己去不行吗？你说这话什么意思？你去也不行。那你妈吃鸡，她能吃得动吗？那骨头她能啃得动吗？那我去买点肉，咱们包饺子。包什么饺子？我在家的时候，你给我包过饺子吗？还你妈一过来你就给她包饺子，想什么呢？我告诉你啊，你哪也不许去。你去那个卫生间把那个拖把拿过来，把地给拖了。怎么了？我说你两句还不高兴了？愣着干什么？拖地去。小智，你没看到我坐在这儿的吗？这死老太婆一点眼力劲儿都没有，怎么活那么大的？那我儿子呢？我坐在这儿呢，有什么事跟我说。你找你儿子干什么？我告诉你，这个家我做主。妈，你来了呀。妈，儿子，来，快坐。哎，干什么呢？你这身上那么脏，谁让你坐沙发的？给我上前面蹲着去。涛涛，你怎么说话呢？这毕竟是咱妈呀，怎么能让她蹲墙角呢？那是你妈，又不是我妈，她生了你，没生我。怎么，我说的话你不听了是吗？我就让她蹲墙角去。你行了，儿子。妈，来坐个凳。你还在那愣着干什么？还不赶紧过来！妈，你先在这坐着。我说你这么大岁数了，分不清大小头是不是？非得让我叫你才过来呀、啊？涛涛，你怎么说话呢？这我妈好不容易来一次。妈，这次你来有什么事啊？老太婆。你儿子既然都问你了，说吧，这次过来又干什么呀？儿媳妇，我的腰疼病又犯了，我想给你们借100块钱，买点药。什么妈？你的腰疼病又犯了？你等着，我给你拿钱去。我站那，谁让你去的？老太婆，你一生病就来我们家，什么意思啊？把我们家当银行了是不是？你说的倒好听，还借钱？你在我们家借了那么多钱，你哪一次还过？行了，涛涛，这咱们又要的不多，就要100块钱。你什么意思？那100块钱就不是钱呢？哎呀，涛涛，再说了，这100块钱又不多，你看你买个衣服都好几百呢，买个化妆品还得上千呢，这100块钱又没多少，你就给他吧。你这么一说，好像也对哈。那就可怜可怜这个老太婆，给她拿100块钱吧。啊，涛涛，你看你真是太善解人意了。你放心，以后肯定会好好挣钱，疼你的。我去拿钱了。行了行了，赶紧去吧。这一会儿嘴怪甜。妈，你拿着。妈，您把这钱100块钱拿着，就赶紧回去吧，赶紧去拿点药。给我站住啊！你们以为当我是瞎子是不是？小智，这是100块钱吗？我说的是让你拿100，你这是给我拿的是几百？不。那行，那就给妈100。老太婆，你每次都说过来借钱，你借那么多次了，一次也没还过。来，过来，咱写张欠条。
鞋。愣着干什么呀？淘淘，这可是咱妈呀，你至于这样做吗？咱妈怎么了？她今天要不给我写欠条，要不就别借。我写。写好了是吧？那这是你的100块钱，记得还呀。妈，那赶紧过去买药吧。给我站住！小智，你干什么去？我出去送送妈。送什么送？他们自己没长腿啊！回来。你看看你妈写的什么，乱七八糟的。今天借儿子100元，儿子还欠100万，结婚彩礼20万，买房60万，买车20万，养育之恩无价。儿子，你结婚了，我想着你就能过上幸福的生活，安稳的过上这一生。妈没想到你结过婚了就变了，变得那么懦弱，就眼睁睁的看着你媳妇欺负我，一句话也不敢说。儿呀，妈要图你啥呀？难道就图你对妈的嫌弃吗？妈养你也不容易啊，儿子，你该知道，你现在大了，你该有自己的想法。妈以后不会再打扰你了，你就当没有这个妈。妈，妈，儿子错了，儿子对不起你。是我不孝。妈，我对不起你，您就原谅儿子吧，儿子以后不会再这样了。儿子，快起来，妈不怪你。